鸡妈妈，你快看，我这里有3颗蛋送给你，你快去帮助那些需要帮助的人吧。哎呀，我老太婆3天都没有吃饭了，好饿呀！老婆婆，你别担心了，快看，我这里有好吃的，我可以送给你哟。哇，太好了，谢谢你鸡妈妈。现在正是我长身体的时候，爸爸妈妈姐姐不在家，我好饿呀！啊，乔治，你是饿了吗？你别担心，你快看，我这里有好吃的鸡蛋。哇，谢谢鸡妈妈，我最爱吃鸡蛋了。原来你就是那个会下蛋的鸡，我的夫人也想吃鸡蛋了，赶快给我下一个。蝎子精是坏人，蛇精也是坏人。小朋友，你们说我该给他们下个蛋吗？